没有啊，他现在没有。嗯，那一会儿他有两次，他刚开始是会修个零一的。嗯。那我的嘞？就是录影照。真的。嗯。从哪又开重新开始偷？好烦。谢谢。安静一下。啊？小心，小心。雪是不是变很松啊？对啊，我看一下镜头，没啊，走吧。哦，好冷哦。嗯，好像变超松哎。是啊。粉粉的，吃个饭出来变粉粉的。滑粉雪。好，没事。好安静哦，无声的。我居然滴水，怎么会这样？吓死我了！嗯，一直滴水。
相对也会比较跳一点，如果不太快的话。嗯。哦，你已经……我怎么了？帮你拍一张。我怎么了？糟糕，你的帽子里已经积成雪了。好，拍好了。那怎么样？帮我清掉吗？你前进就是把它们兜进帽子里了。嗯。没办法。走，你要装就努力的装，狂下哎，多浓！所以他现在比较辛苦一点。算了算了，加加哦，狂下哎，这有水汽，狂下。小心脚脚。脚脚怎么了？会压它。好，会压。狂下哎。没有。颗粒有血，颗粒混血。预报说这时候是颗粒混血，接下来就颗粒了。哇，好冷哦！啊，好啊，都去啊，东马五那边去不去？去，什么意思？去哪里？叫雪去。哦，去。看，我刚本来想在深雪那边穿雪板，我也有看到。后来我穿了两下之后，觉得好像有点累，算了，走一走吧。因为我在那边踹踹踹，嗯，然后会陷下去，是不是？你本来就会陷啊。
我测测测，但是鞋板上好像也要有选个进去啊。嗯。那我踹掉的是脚底的，但是鞋板上的好像也会被我踩下去。嗯。后来想想就算了。这一部分是雪，现在是飘的。有融化吗？有。中间一 点有水珠。要开始了，要开始了。好冷。要开始什么？要开始到了。还没。也没逼呀、啊。嗯，这里是不低的，他只说请注意。他挂下面不挂背后？什么叫挂下面？就是下面的人，他挂的是你坐的地方，但是靠背没挂。哦。他没时间了啦，车子转过来一下，他挂我们下面就不错了。重点是我有个水壶挡着，所以我也没事。他骑帽子，帽子上都是。你也是啊。看看高破，结冰了。你的也是湿的，你的也是哦。因为我们的高破都太热了，让他等一下。快去睡。怎么办？不怎么办，先把手藏起来，等一下再擦一擦。哦，碰到车子了。今天大概就有人会来刷这里了。刷是什么意思？就划这里。哦。这是偷袭唱的。我也不知道。你听一听，觉得很像是不是？偷，就那个 Q 很像。嗯。干嘛的？嗯，你那边有开始结冰的。不是，是水，是结冰了，没办法摸它，不要摸它，不要摸，不要摸，让它结冰去。所以这条裤大腿也不行啊，我还想说试试看。应该说，如果穿得很紧绷，什么裤子都不行。因为它就会很贴你的皮肤。嗯。这条比较紧啊。这条裤子比较紧。前面都台湾。是啊。但是看起来不像是上课。因为左边那个板子也有够细的。你不觉得吗？左边，你说前面这个。右边也蛮细的。像我们。我们都很粗。出街。正常版。再来一次。换你。还是到顶端再弄一次就好了，没差。滑的是志贺，哦，
就是滑滑滑滑滑啊，然后一月，我们去年很早啊，然后什么时候哦？一月初就去了留寿都，然后回来又月底，留寿都月底去了上月国际，然后二月初去了藏王。嗯，好，今年要去问问看。问了，问了。问我的退票，你就快来不及了。那名片我真的找不到，真是莫名其妙。我就说很重要吗？你就人你也不想打电话，你就骑着脚踏车就到他店去了，管他那个人是谁。嗯，万一他离职了，你就没救了。文件也交给他，相信他也不会记得交给我。嗯，好，我接着要去我的相簿找预约返航。嗯，然后。即将抵达下车点，请抬起安全杆，做好下车准备。走这边啊，要走，没有，要走一次看看。好，走了。啊？走啊。我觉得我加速度不够，太低了才问你的。好像雪很多哎，但是我怀疑是不是够完的。
那么快。都往右边的话，就是一开始平平的话，然后只要只有那一右边是指出看路的右边，刚刚那个，然后这个叫左边，好左边，你要往左边吗？随便啦，你想往哪边？你说嘛，我都可以，反正我真的刚刚突然觉得那边，我觉得脚痛啊，所以就不对。哎，这样我们 app 真的不开了，有点夹不冷哦。我看你那一个洞，我就觉得冷死了。我是故意拉的啊。很冷呢。不会不会。我也没有起雾哎。我是觉得有一点小雾了，所以我才把它拉那样。没有没有，我的没有。我发现没有雾，安心。我只是一开始有滴水，我滴水从哪里来的？滴水啊，糟糕，我们刚下来没有弄，是不是？哦，你上次包括滴水，你的超多水的，糟糕，你那个脚尖还结冰哦。嗯，怎么办？没有怎么办啊？他脚尖结冰是因为他也开始够冷了，让他结冰反而是好的。重点是忘了清水，所以刚刚录到的都是糊糊的。那我现在呢？嗯。你现在下面就是开始要结冰了。好了。人越来越少。真的？大家收工了？不知道，我是说现在坐。缆车上面越来越少，大家又去哪里啦？不知道，看来这边只剩台湾人。每天都问大家都去哪里了，然后台湾人难得来一趟，怎么样都要多练一下。大家都来了。我是在想，刚两个摔倒的，不知道是哪边的。哪里有摔倒的？我没看见。刚我们滑的路上有两个。我没看到。躺着不想起来的。是地道。嗯。我就是脚痛姿势也要练好看一点，但我现在脚痛还是很痛，而且会自己有时候啊痛一下就乱来，就很痛。嗯。我记得艾斯的姿势很好看，你记得吗？嗯。就好像是挺挺的。然后优雅的这样嘶嘶嘶嘶，你脚过去一点了，我已经说这边了，你开那么开。
我觉得这样子一个人在那边真的需要交个男朋友，互相扶持。我不觉得吗？这么一个人在那边，让我很无聊。会赚一天赚8000是吧？但是他又不是天天可以去滑。对啊，所以只能喊喊。而且感觉他的加班加的好凶哦。你有加他 IG 吗？他的加班加的很凶哎，就是是上十几个小时的那一种。然后好多连上好多，就是没有什么7天8天的限制，连上好多天这样。就是哦，好辛苦哦。一可拿钱，二缺人。对，他说也不请人，日本人不做。那但打工度假应该可以进来了啊。但是现在就是日币贬得太糟糕了。哦，大家不想赚日币。对。看一大坨，大坨，那粉的还硬的，粉的吧？你为什么这么多？我怎么知道？你杀的比我凶，可是你如果杀的比我凶，你的反账应该写的比我多啊。现在手没有找上人，找上来一次还要握，还要变小叮当手才好一点，现在还可以。你呢？我现在都暖暖的，镜头有够湿的。我这个是比较会发热吗？你比较湿吗？你摸起来觉得你比较湿吗？我觉得根本不用，我觉得下车再来一次，这刚是白做。一直弄，一直弄。这种坡节会觉得太难吗？陡的地方它会挫，平的地方它也不会享受到，要滑 N 次吧。好大哦！啊，就要说下大雪啊，这么大的，就算蛮大的，感觉用我们的。看今天那个什么富良野加急，加十吧。我们的板子的声音就说明了一切。已经是个5万出来的话，已经变无声了。你要去哪里？不是要擦吗？那你的方向不对啊，我又不敢离你太近。没办法，多滑几下让它冷一点吧。好无声哦，安静里面哦。
的脚有没有看起来比较有像会痛的样子啊？我问你啊。好像十分钟就下来了，哎。はい、どうぞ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乗車駅までお進みください。怎么了？他用力弄，结果，扫都一松。什么意思？我听不懂。他帮我们拉椅子啊？他的刷刷卡在上面，他手这样子推拉，一拉的时候，那个可能阻力太强，就溜去。对啊，对啊。哦，我喊了一声，忘记。糟了。忘记怎么了？就糟了，上完就被我们带走了，是吧？对啊，就被我们坐下就坐走了。那最后还是超走了，吓死！我想说你跟他卡到，不是我卡他，我还没坐下嘞。他先喊马自己。啊，对啊，我想马自己，他就马自己。啊，很安静呢。哦。嗯。还是你就滑那边，我滑这边。我觉得我滑那边好像只练到这一小段而已。没有啊，我没有想要滑那边啊，我就是问你你要哪边，我就哪边。很好，那我滑这边好了。对，右边。原来这边我可以练比较久。右边，好。哎呀，对啊。因为他要来这个坡的路上，他也挺难一直冲。嗯，这也可以练啊，只是要速度够快。现在是12:40了，还不到一点吧？还早。水很多吗？还是水很多啊？很多呢。对啊，还是水很多啊。我们其实现在的气温到底是怎样，我也不懂。以前的话就会在结冰啊。你的机壳的右下角是在结冰，没错啊。但是我们滑的是不够快，还是怎样？还是气温不够低？你现在是水哦，你摸完了还是水？先摸一下。没办法了，因为没办法了，因为我的手已经湿到一个程度了。我帮你摸。好，赶快收进手套，不用再摸了。赶快收进手套，因为那个湿湿的，已经会害你手套也湿一点点。那我先拳头状，先小叮当状。我刚刚在那边很得意的在那边踩重心吐啊，差点吐过头。我现在踩左脚，对不对？
然后我的身体放得很接近重心脚，嗯，结果血太多了，结果阻力有点太强，我差点就要翻过去了，差一点，然后搞到扭一下，太夸张了，怎么可能会翻过去吗？嗯，我以为要翻过去，其实重心只偏了一点点，嗯，太夸张了。我的镜面上有水。嗯，我也是。我怀疑现在是不是空气已经变热了，就跟预报讲的一样。那现在在下雪，是下什么？上面的雪。上面是什么？其实上面它已经变成雪，下来就还是雪。空气有点热，会让它有点要化不化的。化冰雪，不像雪的结晶雪。我也是有结晶啊，都是长，在我这边看起来是长线点居多。未惊醒。你妈以前煮饭有加味精吗？有吧。嗯，我们家有那种东西。但是说实在的，那个不是什么坏东西，就一种说法而已。但的确吃完会渴渴的，不是吗？你要这样讲，其实我不大确定。最后结束上缆车前一定要互相拍干净啊，要够多的。现在水没有很多了。没有，还是很多。你的还好。你的很多。嗯。所以我要帮你擦吗？所以是你的比较容易热吗？因为我这个旧型的可能比较爱发热吧。但是爱发热有时候是好事，有时候是不好的事。如果是-10、-20，爱发热就是好事。因为它再怎么发热还是负的，但是现在-3、-4，一发热零度以上就融化了。你不要越搞越糟啦！你手上有冰，你去搓它，不会更好啊？这有啊，这是个好主意。是吗？湿哦，对啊，你的超级湿啊。它太热，它太热。哇，有够大的。嗯。就人很矛盾，想要有雪，又不想要它在你滑的时候下雪。嗯、想滑的时候想要大晴天，但大晴天就把它晒坏掉。我知道了，啊，不过那边好像七天，他那个旅馆已经不能退了，对不对？要退的。旅馆、啊。他要干嘛？没有，他没有干嘛，他只是跟我讲一句 ，Annual Free 都是雪。没有，那你赶快去订 Annual Free。没有。那我们这里也都是雪啊，但是你看中间有没有多好？嗯。所以这次我学会的教训是，高度也是一个。重要指标。安丘夫里那个高吗？我不知道二四高不高。次は降り場です。セーフティーバーを上げ、降りる準備をしてください。
可以。是滑得有点乱七八糟的。嗨。哦。嗨。嗨，走走走。両サイズまでお進みください。哎，好看好，这是。両サイズまでお進みください。我滑得乱七八糟的。嗯。哼，我是刚都滑那边，突然滑了这边。这边比较难啊。乱七八糟，嗯，乱七八糟，这边忽陡忽平的，嗯，缓一阵，走一阵这样，打嗝可以发牛哎，我是。
后来发现啊，嗯，我滑快啊，在那边害怕的时候，嗯，就会开始不面向下，嗯，然后开始想要侧边刹，嗯，然后最后就会完全向左看或完全向右看，嗯，但是我在比较缓的地方在那边练习正面朝下的时候，却觉得好像还蛮好控制的，嗯。再试一试看看，你看每一个都是椅背，都沾满了血，嗯，他也没时间帮我们刮，啊。好冷哦，我现在觉得冷。哪边开始？嗯，手臂。应该不会有人很蠢发明勾破小椅子吧？好大哦！嗯，好大哦！房价，有人来了，有人来了。嗯，现在可以，大概5公分吧。碰碰。对呀，嗯，砰砰砰是不是？远处的缆车，啊是啊，你都过咔咔咔咔咔了哈，好冷。好冷，一直好冷啊。嗯。哎，雪急到我从大老远就开始直直了，哎，滑不到，滑不到缆车站， yeah. 我大老远就开始了。对啊，阻力比较强。你的也超湿，惨的。雪粘上去就湿化了。嗯，你现在就是。太阳出来了。啊？哪里？我说现在这个亮度。我也觉得很亮，我刚刚也在觉得。太阳出来了。有点亮。
嗯，是有在上课的吗？我搞不懂。是外国人吗？嗯，是刚吃完饭比我们晚进来的那一个。嗯，有可能。欧洲的雪不粉吗？橘色小朋友又出现，这种突然又出现。既然上午就要往上跑，那现在就要交八字。会硬诶，会结成一种，将抵达下一点，请抬起安全杆。我就说我们气温不是零度这样，不然篝火不会搞。好，去，快去，快去，去好啊！跑到这边了，
ください。撞到我了，嗯，我没有顶到。对啊，很热闹。我坐我坐上也没有顶到他，没算准。又乱七八糟了。我刚刚试了努力面朝下，结果从头到尾都没有吓到自己。嗯、速度控制的都 OK。原本就是 key， 这是什么情形？他站不起来，站不起来。他一旦努力站起来，他就要倒了。站起来，站不起来就反过来啊？不是，趴着起来啊？就是他可能无法接受站起来，他会那个滑动，他无法接受，所以他又要下去。根据我一天的经验，屁股。就是趴着爬起来是比较容易的，正着一直起来大腿太酸，我也起不来了。用光了，正面这样要起来是用大腿，太酸了。问题不在于站不起来，问题是在于，就站起来的那个滑动感。也还好，你那个好像卡着，好像就不会啊。但是那就是初学者的心理啊。就是很害怕那种滑滑滑滑，那个一秒钟动十公分，他觉得他就要摔死了。或者是说，第一秒动五公分，第二秒动十公分，大脑里面就会想说：“好像越来越快，我要摔死了，就先坐下了。”我说坐下是逼不得已，是摔倒了。就对啊。就是我们初学者就是这样。我觉得今天可以试试看滑下去。哦，你又要写那么多是不是？你现在滑一趟啊？滑一趟就不想上来了。为什么不想上来？还是说现在滑一趟验收觉得嗯可以，然后现在去尿尿这样？下去尿尿。对啊，下去尿尿。为什么？还不大想尿。好像有点。想啊。不是，我摸眼镜里面好像有一点结冰。嗯，结冰。嗯，右边上方好像有一坨什么。那是外侧。外侧啊。嗯。我们的外侧都是。哦，好吧，最外面就还好。要这次试试看。你不是说还没有啊，娘娘？嗯，那就下次再试吧。还是你觉得坐大缆车太浪费时间？也不会啊，他也才十分钟，光坐我们这个搞不好差不多。我们这慢吞吞。对啊。我觉得刚摸完好像更严重，四肢都黏住了。其实你看我就知道，我的这里是都是血。对对对，不要摸它，不用摸它。真的吗？它就在那。你看，你看我啊，你看我就知道了，就不用去动它，它也不会结冰，也不会这样，就卡在那。哦，但是觉得有点挡眼睛啊，挡住视线啊，你不觉得吗？虽然是说看得见，但是会不会一摸就变刮痕？不会吧。就是我的右下角这里是起雾，但是是水珠了，已经雾到变成水珠，还是这是外侧的小雪？我觉得可能是外侧的小雪。
越淋越多。湿的吧？对。切啊！你看像这个。这样拍得掉啊。但是应该是湿的吧？好像还好呢。这海角，嗯，如果真的很湿，我们滑的时候就不会那么粉的。嗯，我们的车车没有利于是吗？但是你看，你看，嗯，好像捏得出来哦。之前是粉到捏不出来。嗯，你看。嗯这样捏手套不会冷吗？对。一车嘞，那也很有水分嘞。你看上面，屋顶被吹下来的粉。嗯。对吗？嗯。还是粉。下车擦吗？很奇怪欸，我发现你在等我的时候你也不会看我欸，然后每次我也都问你说我的姿势怎么样，然后你就会说不知道啊。你在等我的时候可以顺便看一下我啊。那我再去下那边。没有啊，就觉得你都在发呆。那我在想去啊。哎呦，鼻子太
左脚还在痛。你的左脚会削我的三琴，避免踩紧。啊，右脚变强了。右脚比较没有三琴。好。还要擦吗？很湿很湿，好，好了，走。我跟着你。有够大雪的啦。嗯啊。啊，看看今天。对啊，你的脚怎么会没有雪？我的脚全部都是雪啊。说不足哦。是之前有差这个吗？没有啊，之前没差。那今天不是糟糕吗？听声音，但是还是听得到底层在撞。这是硬硬的，上面铺一层。嗯。我觉得小球已经不见了哎、欸，小球已经不见了，一直到圈圈的话还可以，不用到圈圈滑板。我觉得我鞋子应该是穿太松，我两脚都在里面偷动。偷动？嗯。你扣不够紧吗？应该吧。那怎么办？等我下去的休息的时候再把它穿紧一点。哦。还有。那用慢慢的滑。你看我的脚。因为你刹车刹得很足啊。我。
多雪。是啊是啊，稍微接近鸟针的地方都可以利用它来撒雪。你不是要帮我擦哦？
然后你在这边等是觉得我镜头太脏了。我也擦了，而且我里面太暖了，所以我的雪镜也沾了一大堆。你的完全录不到东西。真的吗？对啊。好像很湿耶，下面。下面温度到底是多少呢？好吧，继续去吧。要在下面整一阵子，至少整个十分钟吧。哦，我粘到雪镜上。你看我的脚脚，你看我脚脚呈现三角形了，两个小精灵嘛。嗯。哈。哦，脚好痛。应该是说这样滑持续太长，因为你要滑一小段就去休息，就坐缆车休息，这样子一直滑很痛。对啊，这距离比较长，前面比较那个，前面比较平的，要冲的吧。要冲的。
帮我拍帽子里的雪。好，哇，真好多、哦。就我叫你不要走。我没有要进去啊，我直接爬上。好累哦。对啊。比较好滑了，但是我不行。如果我的脚没事，应该我们就可以一直这样上下坐，应该还不错。上下坐。装满了吗？装满喽。有帽子吗？有拍到帽子。有。你看哦，你往这边看哦。嗯。掉一块。还有。你用手弄会很冷。没有冷。但是有点太湿，什么东西啪嗒一声？有啊，那我就湿到你的鞋而已啊，赶快去！你的是挤的还好，哎、欸，过来你就转一圈，哎、欸，好、啊啊、在你的那个去里面拍好了，这都是湿鞋，站得越久。这怎么讲？我不要给人家弄在室内啊。你头往你的左边吗？好了吧？转过背后。再替你车子，你要去弄一下吗？没有，就这样子。你要乖乖就好了，换你。我不用了吧？头上都是啊。你往后啦，往后啦，往后倒，不是，对。它挖到一块雪，黏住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那等一下都要拿下来。嗯，走了。先去找他。对。上去状况不好，就是弄干一点去拿纸巾吸啊。但是全部的东西都是湿的，衣服也是湿的，手套也是湿的，衣服也是湿的，进血进也是湿的。晒血巾，我就是要去拿纸巾擦、啊。很多东西、啊。关。关过。